家父生活居啊，全穷度两劫。我老汉北水县接水洼里人士，姓袁名张仪，发誓无后说生一女灵魂复结。今天腊月三十子打扫一笔，不免门首贴对子，也回了。俺今年六十一，膝下无儿好惨凄，一时所生一个女，许在北村南巷里。名儿叫小喜儿，素日见面人得急，小喜人得扶着我，扶着我人得他女婿。今天腊月到三十，门首对子贴的齐，贴齐一笔别无私，要与爷爷烧香去。红烛光一座烟山，贫穷富贵不一般，富的富来点的点，家务都用时刻了。老身李梅王氏，所生一子名叫小喜，今天腊月三十子家务生个子俩，活不饿三人了，不免活儿上衣，
小心儿走来，来哪了啊？父亲母亲还，急忙走向前。母亲在上，孩儿有礼。哪里这些穷礼来？请问母亲，欢儿到来，有何教训？儿啊，你看见那腊月三十字儿，家务生个子粮，活不饿死娘了。小心儿说：“娘呀，小喜庆眼泪下泪，好似刚见赤裸哥，万般吃在无期耶，加上个口袋毛当军，走南院到北行，千思万想无良方，猛然抬头用目望，岳父的门儿打开上，低下头儿往进溜，一溜溜到他家里，他们上房正讲话，我留在小房头等闲。两拨起。
亲问心情比上房殿各自等了，行不来到党院里，用手推开门两扇，见一人儿床边里，大大的妈妈，却怎么才是我女婿啊？长期今儿已经过四诊，奴家未曾把门关，来到我家做什么？小是轻言泪日雨，再叫小姐清心里，你的今天八年过，可怜个娘没吃的，低头不语自斟酌，我撒相公还有客，可怜年迈老婆婆，相公你再休个坐，家与你看吃火，三生豆子二生米，七七千二三百一，就剩相公莫嫌少，奴家送你好回去啊！我怎么没到王老上？怎么给大家把门关了去？啊，我这门先松死了。行不来到党院里，关键大门上锁的。三十上门里，夫妻正在捉鸡处，我有个芳芳送女婿，相公你再休个眠，奴家上房去歇息，一床。
请大炮惊动响，惊起家上我更急，女儿下床快热水，为父还要听见你。快呀，我把爹爹叫。哦，孩儿有话听心里。啊，我你可说话了吗？城南土地多灵荫。啊，对对了吗？活不少想磕头去。啊，对。女儿讲话通达理，为父有言听心里，爹娘不比往常年，城南地里有狼人。老身一家先生你今儿吃饭怪吃气，平日吃饭一般碗，今天吃的多多的，我老汉轻言过了去，开言叫骂我老东西，今天是个大头一，我吃顿饱饭怕啥的，我还不严重，你这闲事我不管，要到我村上拜年去。老身一家心欢喜，磕个头儿快起去，开言我把父亲叫，南院叫你马盘里，不去。
四个大厨艺，心里话有啥思虑，一不起来饿不已，拉拉扯扯南园去马牌，老身小房去更衣，用手推开门梁山，却怎么才是我女婿，我女未曾把门过，来到我家做什么，小事情言泪日语，再叫我一听心里，你的今天八年过，可怜我娘没吃的，老身情言好惨凄，想家惨凄我女婿，你我此间没纠缠，黑情是雨你搜寻，年一的回家转，报偿谁子实在还，今年我上我唱火去，我在开清时代呀，叫声嫌弃没有力，随我去见你手去，看见我把姥姥叫，我有言语听心里，我是咱娃吃的多，昨晚来了咱女婿啊，我老汉穷眼多留意，今天这事我不依，没背后摸了个江江木鬼，打你个畜生怕啥的，老身向前忙吃一，再叫姥姥听心里，今天没把女婿打，打我怎样过门去，南园马牌我好生气，他在这我心里有思虑，不知小事怎么样，想心越急，行不来到党院里，
人愁东又怜西，爹爹生气一旁站，这边跪的是我女婿，夫妻低头生巧计，急忙上前把恩起，看言我把爹爹叫，孩儿有话听心里，今天我把他来打，此事都为你挖的，女儿讲话通达理，打发她回去过年去。妹子吃上两大肚，再拿铜钱两吊一，拿上两个肥羊腿，只如各上七八斤，香辣子表分一半，门神早也没多的，老神听言多了气，开眼叫骂老东西，今天是个大初一，谁家牲口借给你，背面提上两大肚，再拿铜钱两吊起，香辣子表分一半，门神早也都有理，竟也起了个双套马，给我女婿施下的，看眼我把夫家叫，与你女婿去更衣。到小房里，胖儿猫儿都扶起，奴有言语嘱托你，回去你对咱娘讲，我过门媳妇问候礼，家里来来往往拿东西，活愁杂娘没吃的，小事情言小细细，小姐大显手机，忙与岳父施一礼，喜笑脸前。